将军与娄太傅商议亲事之时，可又想到这些。这是门好亲事吗？那娄家分明就是虎狼窝。现下娄家已自作主张将聘礼送进了府上，娄家兄长送聘礼时还说，待幼礼归家，就与娄仲夫人登门求亲。接人手短，这门亲事还未定下，如何收此重礼？快命人。 袁一，你来了！<笑>看看，好看吗？哎呀，哎呀，太重了，压得我头都抬不起来了。何东楼是出手就是不凡，我们娘娘真的好福气呀、啊！哎，你干什么？哎，你干嘛？正所谓无功不受禄，哎，这些重礼啊，咱们必须得还回去。怎么无功不受禄？你还你还什么？怎么是无功不受禄？这门亲事必须结，婚姻之事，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 我这个做阿母的说不结，我看谁敢为他结？你放肆！你是他阿母，我还是你君姑呢？你敢为亲抗婚？好，那你就是不孝，我上衙门，我敲鼓告你！哎呀，夫人呐、啊，万万不可呀！果真你要是告了，那四娘子的婚事就砸了。是啊，那还不止呢。如果传出去， 咱们程家是不孝之门，那泱泱可也不好寻亲。那些体面讲究的人家，也不可能嫁女到我们程家来。那您的宝贝孙子，可就娶不上心腹了。还有，将军现在可是被封了娶灵侯啊，寻常的衙门也是告不了的。眼下圣上特命太子代政，君姑若想告，便得去寻东宫。若君姑不知道东宫的门朝哪儿开。 袁一可告知，哎呀，我先休息。但是，我告诉你们，没有我的准许，不许推聘礼。你们还杵在这干嘛？还不赶紧把亲家的聘礼搬到我屋里去！ 是。我现在就起身去华县退亲，娄家所送重礼即刻封存，若少一件，我唯你们试问。你敢？都开！ 谁敢动？秦琮，送老夫人回房。 是，老夫人得罪了。你们谁敢动我？别动我！别动我！全是我的！拉我干什么？你们放开我！有我萧云一在，就不会任着你们任性胡为。这亲事，我不许。什么？ 阿母也要来华县。事关你的终身大事，你阿母怎能不急？娘娘，叔母问你，你真要答应娄瑶求亲吗？三叔母，可是阿瑶有什么劣迹不配我家？那倒也不是，她前未婚妻何昭君刁蛮泼辣，娄公子若有不妥，她早就喊遍全城了。那就是娄家长辈。 嫌我名声不好，家世不显，不喜欢我。你别胡思乱想，娄家这般兴冲冲的下聘，想来对你没有成见。既然如此，那为何我不能答应阿瑶？难道你就不再想想，等等看是否有更好的人选？我这人从来都不选天边最好的。 我只选眼前最合适的。
陛下，樊昌对所犯罪行供认不讳，此乃樊昌在狱中私下一经用血写就的忏悔书。他忏悔自身鬼迷心窍，对陛下心生怨怼，如今心有悔意却晚矣，愿以死谢罪。要想当年昆阳之战，樊昌身负重伤，险些不治，还拼死助阵拿下城池。 不过就是短短十几年，当年宇镇出生入死的兄弟，都已……罢了，朕再给他一次机会。倘若他真心悔过，那狼子野心之流，何来真心悔过？不过是仗着与陛下有同袍情分，死里求生罢了。林将军何出此言？ 樊昌家眷始终滞留老巢，未曾躲藏。他胆敢放任家眷暴露，全然不怕行刺陛下后，朝廷诛杀他全家，就是断定他此次行刺定能成功。且成功后，朝廷必乱，再无暇追究其责。樊昌此举筹谋在先，同党协助在后，而时至今日，他却还只提同袍情分，不愿供出其党羽，谈何真心悔过？